您好，我是沈琳，欢迎收看这一期的天下纵横谈。纳指以及 S&P 500指数是屡屡创下了新高，联储局呢又开始加息了。那么您的退休生活准备好了吗？到底应该怎么样雪中送炭？谁会在您的雪中为您送炭呢？我们今天非常荣幸邀请到了 Lotus Financial and Insurance Services 的负责人，也就是 Amanda Tang 唐蔚兰唐女士，跟我们讨论一下到底Financial and Insurance Services 是做些什么内容，它又可以怎么样的为您雪中送炭。Amanda 您好。你好主持人好、电视机前的观众大家好、我叫 Amanda Tang、我从事、这个理财专业已经将近17年、然后呢、我是 Lotus Financial 的那个负责人之一，所以今天非常高兴、受主持人邀约、到这边来可以跟大家分享、我多年的理财方面的一些专业的问题。其实我们两个认识有一段时间了，我真的知道您做理财啊、这个方面的顾问，尤其是专业顾问，帮许许多多人都做了这个理财方面的烦忧的解答、先跟我们解释一下，您说您刚刚是 Lotus Financial and Insurance Services 的负责人之一，对，是一个 Lotus Financial and Services， 它的公司成立的目的为何？哦，我们是一个、保险代理经纪公司、那因为在美国、保险理财方就是产品有两种方法，就是、到顾客手里，一种呢是通过保险公司本身，比方说你看到的纽约人寿啊，Prudential 保险公司啊，那另外一种就是通过保险经纪公司，就是我们是代理全美国顶级的30几家保险公司的理财产品，所以这样的话会更好的为顾客寻找适合您的啊，最适合您的一些理财的方案，是这样子。我知道了，所以其实呢，像 Lotus 这个公司里面呢，它负责的并不是一个单一的产品，是的，它跟 New York 啊，像纽约人寿啊、Prudential 人寿啊，或者其他的人寿保险公司，其实你东西是不太一样的，因为他们是单一产品，他们只能够贩卖像 New York 或者是 Prudential 人寿里面的这样的一个产品。对，您是一个保险的另外一个所谓的 broker 公司，是，对不对？是的。其实您旗下有33家完全不同的这些保险公司里面的产品，是的。因为你有这么多产品，你才可以为客人们找到最棒、最适合他们的理财产品。对的。Right, Amanda， 17年呢？17年当中，我相信您常常听过吧？我一天到晚都在听人家说 financial advisor， financial advisor、可是之后看到他们的证照上面写的，包括叫什么 agent 啊，或是 broker 啊，甚至连一点证照都没有，到底怎么样才可以真正成为我们所谓的 financial advisor？ 这个问题问得非常好哈，确实在我们理财这个行业呢，有很多的 title 哈，我们说的那种名称哈、职称啊、但是真正的我们一般来分，只是保险经纪的话，那应该就是有一个叫 insurance agent， 就是保险经纪。好，那如果你是在那个有证券执照，也就是啊、series 啊、66、63或者6这些证券执照的话呢，那你就是一个我们叫做 register rep representative， 就是有个注册的一个我们叫做一个投资人啊，投资啊、就是帮别人可以买卖那个证券哈。那如果你是 series 7号证书的话，你就可以帮别人买卖股票。OK 啊，那还有就是说外面有看到很多。有一个叫做 RIA， 就是 Registered Investment Advisor， 那就是注册的，就是那个投资的分析师哈。那这样子的话，我就是这个 IRA。Okay. 那这个的话呢，就是说你可以帮客人就是规划做一个他的一个资产规划，然后你可以收费从1%到3%。这么一个收费的一个这么一个啊过程啊，就是一个指标啊。那还有一些哈，我想跟那个小令就是跟你再分享一下，就是说还有一些呢，就是我们叫做额外的一些啊，就是职称，比方说外面看到很多哈，最普遍的应该叫做LUTCF。那 LUTCF 呢，就是说普通的保险经纪呢，他要为了让他的知识更加完善的话呢，他会去额外的 take 一些 course。一些课程，那它叫做 Life Underwriter Council Fellow 哈。那另外一个呢，就是除了这个 LUTCF 它是最基本的以外呢，还有就是我们叫做 CLU， 就是Charter Life Underwriter 哈。那接下来呢，还有就是 CHFC Charter Financial Consultant， 这也是就是我有的这个职称。那还有一个就是外面也是非常比较难考的，叫做 CFP， 就是 Certified Financial Planner。
这个是一个最高的一个，就是一个职称，考出来也很不容易。对，那这些就是额外的，所以当我们的客人去比方说您去找你的理财师去多了解的话，您一定要看清楚他的是怎么职称。如果他只是一个financial advisor， 如果一般人来讲，我们放 financial advisor， 这个人大概都会有投资的证书，就是六。Series six，它也不是基本，就是说投资的，不是 lien insurance。OK， 它如果放 financial advisor， 它应该就是投资的，就是比方说可以做 mutual fund 啊，哈，可以做一些投资的一些啊，比如 VUL 啊 ，variable annuity， variable universal life 啊，这些关于投资类产品的， okay. 那这种就可以找 financial advisor。通常呢就是 insurance agent。OK， 或者你。在你的名字下面放你的放你一个职称 CHFC CFP or RRA 是这样子。所以其实哦，我们说只说实话，我们找一个 financial advisor， 我们真的不懂有这么多的证照跟执照。对，我们有时候很单纯呢，可能就是只是去了一个银行前面有一个 banker， desk 前面就写的还是 financial advisor。我们就很简单的说，哦，那你可以帮我们做一下理财的规划吗？其实这个理财规划并不是我们所谓真正的理财规划或是资产配置，对不对？要找到像您这样子的，真的有证照、执照考过的人，才可以真正的帮到我们所谓的理财规划或是资产配置啊。是这样的，小林，就是如果说在银行的哈，他们银行也有他自己的一个理财部门，对，那他们也会找一些正规的，就是有执照的一些就是保险啊或者理财的，有应该他们找的人大部分都是有股票证书的。OK 啊，但是呢， yeah. 因为有些银行它是跟某些保险公司代理。他只代理，比方说我只代理这家，那我就会推广这家。当然，对。Yeah. 那对我们来讲，我们就是完全就是 broker， 所以我们就是真正是可以哈，是针对就是客人的需求哈。因为我相信没有一个理财的产品适合每一个人。对。所以为什么这也是我刚开始从保险行业在一个公司在 potential 好，然后到 AIG 在公司做了以后，最后就是往这个 broker 方向去发展，就是你可以帮助客人选择。就是适合他的产品多元化性。对，所以其实 Amanda 在您17年的职业生涯当中，其实您之前也是在单一产品的保险公司服务过，像 Prudential 对不对？像 AIG， 这两个都是非常大的美商公司。对，所以您对美国的这些保险产品一定是非常了若指掌，对于英文来说也是非常的精通的，对 ，right， 所以我们会讲中文的人看到您就是有福气啦，因为你可以帮我们英文的全部看懂之后，再把中文解释给我们，让我们知道。我再冒昧的请问您一次，所以 Amanda， 您拥有的证书是哪些？我有那个 Series 7哈，7号证书就是可以做任何的理财的，就是 financial 的投资产品。好，6号可以做 mutual fund， 好，就是共同基金，但是它不能做股票。所以我们7号是可以做任何做股票，然后 mutual fund 还有其他的。嗯，那我有66就是63加上65，那就是 IRA。就是可以收费啊，帮客人做他的那个资产规划，然后可以收取一定的费用。OK， 对，这是最基本的吧？还有保险的insurance 最基本的，就是 life insurance 的那个执照。对， okay, 所以现在您可以就是帮我们做资产规划就是了，对 right？ 对，资产规划是不是一定要有很有钱的人才能来做资产规划？你这个问题问的太好了，因为大家都会觉得哇，资产哎，这个应该是很大数目吧？应该是怎么讲呢？我们每一个人哈，应该是这样讲，就是说没钱也烦恼，有钱更烦恼。对。对，但是呢，我们作为这一行里面呢，我们是帮助客人。我就是看着我有些客人从，当然说没有钱也是很难理财的哈。对。但是就是从一些钱到资产越来越多，到最后就是能够到就是很多资产怎么样能够保护他的资产，能够很顺利的就是给他的就是下一代哈，能够在任何在就是避税啊或者怎么样省税方面做一些规划，我们这些都有做。那我们也帮一些普通的客人做，就是做他们的 financial planning， 因为我觉得在美国有一句话说，你不理财，财不理你哈，就是我们真的要真的去看我们自己的这个财务的状况，因为如果说我们现在年轻，你没有任何概念，很快一天一天过去就老了，就到退休年龄，然后怎么样，就觉得哎呀，口袋空空，然后就很恐慌，对，其实现在我看到我们有些客人退休账户有一些钱的。他们也很恐慌，
因为现在我们都知道，是不是长寿是个是很大的问题啊？对，嗯、哎，长寿，我们以前保险哈可以让到，就是保险的保到100岁，后来变120，这次变成127。哇哦，所以可以长寿年龄到127岁，可是我们好像 SSI 62岁就可以开始退休了。没有，现在是65、66，等到我们退休的时候是67还不一定。哦，所以从退休的时候一直到您的保险年龄127岁，还有60几年需要活，在这个时候，就算银行里面有钱，我们还是会很紧张的 ，right？ 是。所以呢，到底应该要怎么样好好做个人的理财规划，甚至是退休计划应该要怎么做？这个就需要 Amanda 在广告之后继续告诉我们。欢迎回到这一节的天下纵横谈。在上一节的天下纵横谈里面， Lotus Financial and Insurance Services 的唐蔚兰唐女士告诉了我们，其实个人的退休计划是非常重要的，因为就算你的银行里面有钱了，我们还是会很担心到底这些钱够不够用。 Amanda， 这样会让我很担心，我退休之后怎么办，怎么应该开始规划呢？对，现在真的退休很恐慌的人很多，真的，对不对？很多啊，因为呢，我们现在面临的很大的四个，我们叫做 retirement dilemma 哈。那第一大就是长寿的一个问题，我刚刚说了，是不是127岁很长寿会变成一个问题？对，好可怕。其实长寿如果有钱也不是问题，对，这才是重点，对不对？就怕我们人活着就是钱用完了，我们就是很害怕我们会 outlive 我们的 income stream。Yeah. 所以这就是现在为什么一个长寿的一个问题哈。那第二个问题呢，就是那个通货膨胀的问题。对，钱越来越小，纸越来越薄。对， right? 知道那个小丽，请问你知道现在一年和3年的银行的 CD 存款率是多少吗？ Under 1% 吧，有一个 1% 都已经很 lucky 了吧。现在高一点点。真的吗？有1.15%。我刚刚查过，是一年的这个最高的大概是1.4到1.5，哇，也好可怜哦。对啊，然后呢，3年呢可以到1.6到1.9，但是您知道现在全美国通货膨胀率平均是多少吗？多少？赶快告诉我。2%。Oh my god！ 然后你再怎么存都存不过你的通货膨胀率啊。然后加州3%到4%。哇，所以也就是说，如果我们的钱放在银行里的话，我不是说银行的不好哈，就是说，如果我们的钱把我们的所有的钱放在银行里的话呢，那我们虽然感觉很安全，其实也很不安全，就是我们的钱会贬值，对，因为它根本就不能够抗通货膨胀率，是，对，所以呢，这也是一个很大的问题，所以要根据自己的情况来分配，好，合理的规划。那第三个问题呢，就是 market risk。市场的投资风险，我们很多朋友，包括我有很多医生的客户，都好喜欢股票。现在是不是股票很高啊？真的，对呀，屡创新高，Amanda， 纳指跟 S&P 500天天都可以创新高。对， yeah. 你知道为什么吗？通货膨胀太高吗？不是，因为大家都对那个川普的新政策，大众都会很看好，川普会放宽。做生意的一些 restriction， 他会放宽一些政策， yeah, yeah, yeah. Okay. 所以大家都很看好，所以都觉得说这是一个 best timing， 利多时机。对，这个是一个最好的投资的时机，但是恰恰这也是一个很有风险的一个时机。对，所以还是要根据个人的情况哈，个人的风险承受能力来决定。那最后一个我想讲的就是，一个很大的一个退休的 dilemma， 就是 long term care。你知道什么叫 long term care 吗？对，可能就是卧病在床啊。对呀，我们是它的定义是这样哈，6项日常行为哈，有2项不能做就已经符合 long term care。那在哪6项呢？就是穿衣服、洗澡，然后呢，去洗手间，然后挪动就是移动，然后大小便失禁和进食，这6项行为2项不能做就可以。就需要人来照顾了。对啊，所以这个就是 consider 等于是 long term care 的定义了。对 对, 对，可是好像很多老年人，6项里面5项都符合啊，不是只有2项。对，2项以上就可以算符合了嘛？符合了。可是大部分的老年人一定这6项里面至少都符合2项啊。是的，这一项才这个 long term care 啊。有一句话说，如果你的退休计划没有 long term care 这一块就是规划的话，
这个退休计划是不完整的。为什么呢？因为不知道各位知不知道，现在在加州哈，你要请一个人，如果我们需要人照顾，请一个人到我们家里来，大概我们这个 care cost 就是7000块，哇，大概就是6-7万一年。天哪！对，所以不管你有多少钱啊，你可能我们一个中产阶级的整个退休的这个钱都会被用完。因为需要一对夫妻如果都需要 long term care 的话，对啊，我们有真实的故事，就是全部都花完了，啊，然后还是活着，对，来还是活着。Well, that's a good thing， you know， 我们这么讲，虽然讲起来 you know， 可是还是活着，可是钱已经全部花完了，是，这样是，我觉得这样很可怕，是很可怕啊，因为你必须依赖人来照顾你，对，可是你又没有钱了，那不就等于坐在那边，我对不起讲难听点，就是等死吗？Right， 你没有 quality of life， 然后你还要在那边很担心，对不对？对，所以一个好的 retirement plan 是应该包括把这个四个 dilemma 全部都解决好的。OK， 所以我们长寿的问题要解决，通货膨胀的问题要解决，投资风险的问题要解决，然后长期护理的风险也要解决。对 ，Oh my god， 这样讲的有一点害怕，还好我有你。OK， 我们先来讲一下好了，我们先讲我们的 long term care， 对不对？没关系 ，Amanda，我有政府可以帮我啊，我有 SSI，maybe 我的公司还有 401k，maybe 我如果经济不好一点，我还有白卡。这样够吗？可能很多人就像你的这样想法哈。其实 long term care， 真的，当我们发生需要就是 long term care 的照顾的时候呢，通常有三种方法哈。一种呢就是用自己的储蓄，哈，用自己的储蓄，不管你是 401k 还是 saving 还是什么样，还是家里人借你钱，都是自己的钱，对吧？对，啊，用自己的钱。那第二种呢，就是可能我们就是要用到就是去买一个叫 long term care insurance。那这个 insurance 就 stand alone long term care insurance， 就是这个 long term care insurance 专门就当我们需要 long term care 的时候，它就会理赔。Oh. 啊，那这样的话，我们就可能就付一点点的那个保费，然后把这个整个风险就转交给保险公司。对，那第三种方法就是现在有很多life insurance 啊，人寿保险的计划，它有包括 long term care 的这个功能的。万一我们用到哈，那也就是也可以开始理赔，是这样子啊。那刚刚您提到的那个 SSI 哈，包括 Medicare， 那这个的话呢是这样 ，Medicare 它只包100天的 long term care， 但是问题是，当我们比方说我们中风了，在床上，那不是100天的事了，那是好多年或者十几年的事了。嗯，对，那请问我们的钱准备好了没有？是啊，所以这一块的风险其实很大。OK， 所以我觉得这一块的风险很大，我们应该就是提早来做规划，对不对？提早来做规划，好，那还好，我知道有您可以帮我做这样的规划。所以那照我们平均人来说，好像我们一个中产阶级，也许就是一年赚个6-7万块，对。然后想要跟您做一个我们所谓的资产规划，我们到底今天应该是要做一个我们所谓的 long term care 的 insurance 这样的 policy 呢，还是我们应该去买一个 life insurance 的 policy？您怎么帮我们做抉择？是这样子的，我刚刚有说过，没有一个保险，没有一个计划，一个产品是适合每一个人，然后每个人也不一样情况，所以我们做那个financial 这一块的，我们就像一个 financial doctor， 那我首先我对我的客人是我要跟他聊一聊。哈，我想要知道说他目前的情况是什么样，他想要过什么样的退休以后想要过什么样的生活，然后呢，他的 goal 在哪里？就是他的 goal 是什么？他目前的情况怎么样？然后我们根据他的预算，可以可负担的预算，然后来帮他做一个规划。所以不会说，我不会跑去跟一个客人说，哎，你要买这个东西，你要买那个，那个是我觉得是，对客人是不负责任的，因为你怎么知道他需要这个，对吧？对，所以还是每个人情况都不一样。好，那我觉得还是要尽早做规划吧。那这样的话呢，就是会让自己以后的退休呢，就有一个退休无忧无虑的人退休生活。我觉得 Amanda 您其实就是像我的一个财务医师，对不对？因为如果我身体如果等到有病痛再去找医生的时候，其实那时候有时候都有可能是为时已晚，发现的时候你可能就是已经你知道小病拖成大病了，对，是的。所以现在也许我没有什么钱，可是我可以告诉你，真真实实的告诉你说，哎 ，Amanda， 我告诉你，我现在可能有这样的规划，我可能什么时候想要退休，我每年大概是赚多少钱，然后再你来帮我做一个量身定做，来帮我
告诉我说你应该每个月大概要储存多少钱，然后这些钱应该要怎么放在哪些地方，可以让你的退休生活过得好一点。对，我很简单，我只有一个人啊。有的人是有了老公或是有了太太，还有小孩，而且还有爸爸妈妈，哎，是的。像这样的人，那您要怎么样做规划呢？还是看每个人的情况不一样。然后呢，比方说傻琳，像你现在只有一个人，但是目前可能就是这么一个规划，但是这个规划呢是会根据你在不同的时段去调整它。比方说以后你结婚啦，有宝宝啦，然后孩子要读书啦，所以我们的财务 plan 不是说只是做了一次以后就不更改了，是会跟着您的情况的变化，好，你来更改啊，做适当的调整。OK， 啊，那可能我举个例子哈，小林，比方说现在你如果你像你这么年轻，你说哎我现在年轻，我现在只有一个人，那可能你就比较风险哈。就是你可以会把一部分的钱放在投资，比较有风险的，因为你觉得说，哎，我就是需要它的 aggressive 哈 growth，right 啊。然后，但是当我们的年龄越靠近退休的时候，这个时候我们不能够再那么有风险了，我们可能就会把我们的投资的这个风险的这程度就降低。啊，因为如果再这么有风险的话，万一就像以前2008年的时候，股票这么一跌的话，好多朋友的那个401k。啊，变成201k， 他们说一半呢，对对，所以我们还是要根据各自己的年龄还有不同时段来进行调整。对，就像 Amanda 刚才说的，你不理财，财也不理你。是的。可是因为每一个人他自己的 strength 的地方并不太同，所以要自己理财呢，也许并不是一个这么好的方法。如果有一个人可以帮您做正确的规划，告诉您财应该要怎么理，这样你的财才真的会理你。